来，这儿下雨了呀。下雨你还回不去了呀？要我要面条都来，搁这晒晒，你看这么些人呢，这啥大锅面条大锅，随便吃一顿啊。啊，这随便吃一顿，你还下的稀里可嚓的，还有小孩儿。你看这了不是省电，这是大锅了省电。这火炉中了，是吧？往这儿再炒。一够了。顶着我啥锅了？一会儿我给你好好瞅瞅。咋样啊？小宝，你这是啥呀？哪谁说啥？一会儿见着这是伞，这不是伞吧？柜子里头早上放我这，我也不知道啥，我一打开它是我这来的，这。天。哎，下去叫问问人家这。伙计们，这是啥？人家别胡猜。咱那搁肉，那搁肉。这都放不起来。来，高不高呀？高。面条熟了啊。下雨这哪这啥也瞅不见呀，这。哎呀，啊，我开门。我吃啊。哎，你看看这方便不方便？方便。吃完这个这都再一坐也不往家跑了，怪省劲哈。就说呀，哎，不长那都这。过来吃了，搁家吃。什么？哎呀！你过来了没有？赶紧过来吃饭。昨晚继续上班。是他这个在表上面嘛，该是。我想让可能长。还有手机。这看电视写作业，你说管着吧？他不看电视。作业一写了，还是先又搁那玩。谁打不？谁吃的晚着谁刷碗。手机我要谁说了一样，谁吃的早谁刷碗，谁吃的晚谁刷碗。肯定是那谁吃的早谁刷碗，所以你才不吃的早。老板。谁吃完谁刷碗的。让咱弄点工作，往这再来。这边都能吃了，可能。这老是搁那，吃了了。不吃完没事，吃呀，他可吃开了。吃吧，肯定吃。又跑家了。家暖出来了，没事了。你看姥姥搁那呢，别去找那姥姥没过来呀。姥姥那也都吃饭。生菜还怪好吃。肯定呀。光想叫那马落来。你看你这面，淀粉上多撒面的。粉面呀呀，就是粉面那种那一种米的。大面不是搁咱那白面和可白。呀。你多喝的真是。他那小妞，你喂他了吗？吃饭，你看俺都吃完了，你看俺都吃完了，快。来，年啊！搁那叫奶奶喂来，多激人呐！来，行。是啊。哎呦，都蛇般的。啊。好吗？就这烤喝。烤喝。这比吃的我点了2碗的。肉也不吃2碗了哈。我你喝了。吃下去了就猛吃，吃的身体茁壮。我这吃不多，我这身体都不。吃吧，还是先吃吧。这一干来回跑，这干小店。这不用浇碟的。
这叫甩开呀，你们搞对。就是。当晚咱做大鱼了。那吃完呀，你赶紧吃吧。呀嗨，那这你刷多少碗了？你看这些人，这些碗都他都刷到黑了。听见吗？我给你打着伞，你先刷了啊。赶紧盛，争取喝完啊！争取超过他，叫他刷完就行。哎，多热的，盛个喝去吧。烫面条又不是漏。